还记得小时候我们学数数吗？伸出手指头一、二、三、四，不够数时还要出动脚趾头一起数。所以，身体是我们学习数学的第一个工具。而我们不知道的是，打从娘胎出来，我们的身体就隐藏着不可思议的高等数学基点。这个基点就隐藏在我们的头发上。只要看看婴儿的头发，我们就会发现孩子头上的漩涡。这个漩涡就是基点，头发在这个点上似乎迷失了方向了，不知道该往哪里长。后面的头发向左长，而前面的头发向右长。在这附近的头发则有的往前，有的往后，最终呈现出来的就是一个突然而且不连续变化的变量。同样的现象在自然界中也随处可见。背基点就是一个基点，从这个点沿着不同的经线走出去，能去到不同的时间。基点是自然界用于解决不匹配的做法，具有坚持连续性的特点。这里就可以从婴儿的头发来看出，随着婴儿的长大，头骨骨头皮会增大，但漩涡会一直存在。这种持续性可以用数学上的拓扑学来解释。在一张具备弹性的纸上画下婴儿的漩涡发型，任凭我们如何拉扯扭曲都无法改变它的发式，交叉的还是交叉，不交叉的还是不交叉，这就是拓扑结构的不变，它是用来描述经久性特性的。这里我们可以再观察一下自己的手掌和手指，仔细观察可以看到那些整齐图案的指纹隆起，在皮肤很小的部分它们是平行的，而当把不同部分的隆起融合在一起时，就会产生不连续性基点，这就是皮肤隐藏的拓扑学的方式和环点。对此曾有学者指出一个普遍性法则，即所有人五指的手上的三叉点总比环点多四个，这也是拓扑法则。彭罗斯把他的法则推广到出生并非五指的手上，这常常是由于遗传异常造成的。这一法则后来由其儿子罗杰，一名优秀的物理学家，用拓扑学推导论证。拓扑学推理被广泛运用于日常工作中，世界上最伟大的数学生物学家之一 Art Winfrey 就预测心跳的节律到睡眠的周期，有他们自己的背基点，在那里心率的相变的奇异，睡眠周期会停止。这一想法已经得到证实，被医生与心律失常的研究人员认为是具有重要意义的线索。造物主居然把这么不可思议的高等数学隐藏在我们的身体上，你觉得惊讶吗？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